这个坐在轮椅上的老男人可不是一般人，他有四个儿子和一个女儿，哦不对，确切地说应该是五个养子和一个亲生女儿。等老二刚跪下叫了一声爸，你打我一枪，我还你一巴掌，扯平了。原来这老爷子的腿是被老二用枪打残废的，这还要从几年前的一次行动说起。兄弟五人原本都是退伍军人，老大外号狮王，和女朋友周医生在南非难民营进行援助，无意间发现军方包庇药厂，用当地难民营里的小孩进行试药，而他们带来的药都马上要过期，所以狮王联系精通情报的老三阿 B 让帮忙想办法。阿 B 说正好布达佩斯情报处有一批新药，他们可以抢过来捐给非洲难民营里的小朋友，所以就集结其余的三兄弟在布达佩斯会合。但没想到他们的阿爸和女儿得知消息后也赶了过来，刚研发出的新药可以说是无价之宝，因此情报部门也请了专门的安保公司，全程还有直升机护行。而这边狮王带着兄弟们做了周密的部署，首先在运药车的必经之路撞开消防栓，制造了一起事故，使得运药车不得不走另一条路线，而另一条路线必须要经过一条隧道，经过隧道需要用11分25秒，并且这段时间内会丧失 GPS 定位和通讯信号。运药车按照约定的时间通过隧道，但当安保公司要求司机靠最右侧行驶时，司机并未做出任何回应，并保持原路线一直行驶。情报部门发现不对，立即用直升机拦截，没想到车上下来的竟然是一位蒙蔽的精神小胖。原来他们提前花钱假装雇佣精神小胖送东西，让他开着和运药相同的车经过隧道，然后在隧道内撒上钉子，扎破了精神小胖的车胎。而老四外号淡定则正好开着补胎的车出现，立即上前假装被补车胎。当真正的运药车进入隧道后，狮王和老二立刻跟了上来。上市成功，注意时间啊。好，等你的 GPS 啊。找到了。喂，丹丁，上市之后就靠你了。Aye, sir, time is okay. You can go. Thank you.计划顺利完成，但当他们回到火车修理厂集合后，原计划是放下车就走，但虎山察觉车身的重量根本不像是拉的药品，便打开车厢查看，但没想到你个混蛋，轮椅顺利完成任务，为何兄弟间却要拔刀相向？原来是阿 B 放出假消息骗狮王他们抢药，实则是抢黄金。你不是常说药会过期吗？黄金不会过期啊。跟狮王去拿药是帮小孩，帮你劫金是跟你一起当贼，你别混一块说。这批黄金是情报处卖军火，拿钱去第三世界国家给人家搞政变，会害死更多人的。我现在劫下来给你们买新药为什么不行？那您应该在事前跟我们沟通一下。我跟你说你有胆子吗？你个死宅男，只会弄电脑，没我们几个你什么都不是啊。说什么呢你，从小到大什么都一起商量，要投票的是不是什么都要投票啊？对，买冰棍也要投。而这幕后的主使是他们原来的上司莱斯，这时莱斯带着一众手下也赶到火车修理厂，见他们的秘密被人发现，便让阿 B 解决掉他们。铁棍王，你个混蛋，放走
而原以为可以分到一笔黄金的阿 B 却被赖斯以走漏消息为由拒绝给他分黄金。阿 B 一怒之下杀了赖斯，并拉拢赖斯的小弟为自己效命。与此同时，逃出去的狮王几兄弟为救他们的阿爸，淡定开车拉着阿爸他们先走。狮王从路边抢了一辆车去引开追他们的雇佣兵。为了保命，狮王驾车冲进了警察局，他也因此被判了两年监禁，其他人则各自隐藏。两年后，狮王刑满释放，他和淡定先去找火山。这时的火山俨然成了一个蓬头垢面的乞丐。原来火山因为开枪误伤拉巴，狮王为救他们被捕，这些事情让他一直深深自责，所以他一直隐藏在布达佩斯的贫民区，用这种方式来惩罚自己。大哥出狱之日便是他重出江湖之时，此时的狮王看着眼前蓬头垢面的火山欲言又止，这或许就是江湖情谊。三人会合后便去大阪找他们的阿爸。自从那件事之后，老鼠带着阿爸和露露隐居在日本大阪，还开了一间小酒馆。老鼠还娶了阿爸的亲生女儿露露为妻，生活过得好悠闲自在。唯独遗憾的是，阿爸因为火山的那枪误伤失去了双腿。重聚后，他们还是对当年的那场黄金劫案耿耿于怀，更不想因此失去这么一个兄弟，因此决定去找阿 B 当面说清楚。阿 B 特别喜欢玩车，每年的世界车展他都会去。刚好两周后，福冈有一场车展，他们决定去把阿 B 带回来。车展这天，他们四人各就各位。正当他们跟踪阿 B 准备动手时，行动。找我，不用鬼鬼祟祟在车展里头埋伏我。像我这样大大方方来看阿爸就行了。上当，阿彪去温泉了。早晚会不得好死。警察，喂！阿爸，你朋友啊？また五十何ばっかり。どうしたんですか、そんな神妙な顔して。散歩の時間なんで、すいません。よ、放过我朋友。对不起，阿爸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原谅我。他是我阿爸，你以为他真的会开枪打我吗？中计的狮王四兄弟与阿 B 安排在车展的人激战起来，但得知阿 B 带人去了阿爸那里，他们便抢了车展的车，边站边往回赶。但当他们回来时，已经为时已晚。阿爸已死，露露也被绑走。安葬好阿爸后，老鼠也终于说出了实情。其实阿爸这几年一直知道阿 B 做的事，只是不想让他们兄弟之间反目。但事情已经到了无法挽回的地步。他们知道布达佩斯的情报局依旧在追查那批黄金，所以狮王联系他们，与他们合作。他们兄弟四个负责去追缴剩余的黄金，而情报局要提供一切他们所需要的装备。拥有大量黄金的阿 B 在飞山买了一座小岛，并且养了很大一支雇佣兵军队。岛的入口只有一个，而且还有路障阻拦。他们先让老鼠和火山从水下潜入岛内，老鼠负责从内部把路障打开，火山负责掩护，而狮王和淡定则从正面用防弹车冲了进去。
兄弟四人可谓是配合的天衣无缝，凭借着先进的装备，上演了四人还被团灭一个军队的场面。最后只剩孤家寡人的阿B守着本不属于自己的黄金，石王一枪打掉他手中的枪，阿B慌忙躲进保护黄金的防弹罩里。当隋王质问他到底是不是他杀死阿爸时，他依旧执迷不悟，说自己所做的这些都是为了大家。看着眼前不知悔改阿 B， 四人同时向一个地方连开数枪，将防弹玻璃打开一个洞，接着狮王一个烟雾弹扔了进去。不是为了开这一枪，是想跟你说一句话，我们不再是兄弟了。一句我们不再是兄弟，或许是对这江湖义气的最严厉惩罚。但就在他们要离开时，火山故事到这里就此结束。这部黄金兄弟由淡定的饰演者钱嘉乐执导，成龙为制片人，一度被网友评价为新版古惑仔，但在某瓣上的评分却只有5.0分，原因是剧情老套卖弄情怀。从1996年的第一部《古惑仔之人在江湖》，到《只手遮天》《猛龙过江》，再到2000年的《胜者为王》，《古惑仔》系列几乎是那个年代里所有80后男生最热爱的电影。与几个小伙伴花几块钱到录像厅租一张光碟，这是那个年代里特有的记忆。甚至连自己的歌词本和宿舍的墙上都贴有他们的贴画与海报。虽然没去过香港，但一定听说过铜锣湾。铜锣湾有两大黑帮红星与红星。其实20多年过去了，虽然这个时代已经不兴做兄弟友，今生还要有来世的江湖义气，但这5个人在电影里的重聚，还是给人一种重温上世纪90年代江湖情怀的温暖和感动。时代在变迁，人们欣赏的东西也在改变，每个时代都有每个时代代表性的产物。这部影片虽然剧情普通，但极速赛车、枪械、城堡、布达佩斯、黑山等这些新元素的加入，已经把曾经铜锣湾就是江湖转变为世界江湖，而当年的江湖情怀还在，就单单这一点也值得推荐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关注阿志，我们下期再见。